拟 IPO 公司浙江国祥的事情引发了轩然大波，其中也牵动了近期浙江国祥背后的申购高价基金公司的异常行为。浙江国祥的财务被扒底朝天了。我说点别的，一样惊人。超高发行价51倍市盈率怎么来的？嘉实基金旗下236只产品参与询价，报价81.94元每股，比发行定价溢价20%。富国基金旗下则有286只产品参与询价，报价80.75元每股，比发行价溢价19%。浙江国祥原计划募集资金7.37亿，实际募集23.84亿，超募16.5亿。因为发行市盈率、发行费用2.28亿，主要为东方证券承销费。看看持股情况，东方证券间接持股11.11%的东正汉德，从国祥控股、博观投资处取得了287.4万股股份。国祥股份的控股股东国漾控股分别持有东正周德、东正唐德、东正夏德、东正合创16.34%、14.71%、4.44%和12.51%出资份额。基金是一种股东参与股权投资的渠道，基民本以为可以通过参与股权投资的方式来提升这一点，实现股东财富保值增值的目的，无异于过去几年基金行业的各种造物神顶流神话的破灭。民众越来越意识到，引人注目的基金似乎已经成为财富的毁灭机。资本市场反腐应该从浙江国祥开始。1. 强烈要求对浙江国祥刑事立案。2. 强烈要求对东方证券刑事立案。3. 强烈要求对上交所审委会刑事立案。4. 强烈要求对嘉实基金、富国基金刑事立案。5. 同时建议暂停 IPO， 对注册制以来的上市公司进行全面核查，重点核查高价发行和上市首日及融券借出股票的公司，如金地股份。如果对这些害群之马不绳之以法，投资者将会对中国资本市场彻底失去信心。近日，浙江国祥 IPO 进程因其高价发行而引发了广泛的争议和公众不满，尤其是涉及嘉实基金和富国基金的高价报价，更是激起了众怒。浙江国祥原计划募集资金7.37亿元，但最终的发行价却定在68.07元每股。按照这一价格计算，募资总额高达23.84亿元，市盈率高达51倍。这一高价发行引发了广泛的疑虑，特别是考虑到浙江国祥作为一家业务、业绩、资质都不太出色，曾经从 A 股退市的公司，浙江国祥本次 IPO 最终确定的发行价为68.07元，发行市盈率高达51.29倍。按照嘉实、富国这一家基金公司超80元报价计算，对应市盈率则接近60倍。这是因为个人投资者报价偏低，报价为66.67元，低于最终发行价。那么基民为什么不赚钱？基民的钱是怎么亏掉的？看看这两只基金的行为，似乎揭示了一些答案。违规行为不断，基金行业信任动摇，投资行业不变的真理是，几十年来赚钱就必须低买高卖。然而这些基金公司却有了基民的钱去主动高买，甚至浙江国祥顺利上市之后，在基金公司真的能实现更高卖吗？如果不能，就是在拥有基民的血汗钱打水漂。好在上交所及时暂缓了国祥的 IPO。10月7日，上交所对外发布浙江国祥暂缓发行公告，近期又将主承销商东方证券列入了名单。富国基金，政策底来了，市场底还会远吗？10月17日，富国基金价值天团一起投10月策略会召开，富国基金多位基金经理与新财富分析师一起研判后市表现。本次策略会上，不少投研人员提到了信心，这被视为后续宏观经济与市场转好的关键词。有人说，选基金就像交朋友，三观一致则相处愉快，道不同则不相为谋。就像每个人都有多面性，基金也有自己的个性和优缺点，要找到跟自己合拍的基金也是需要一些技巧的。专业的机构投资者可以通过体系化的选基框架和数据系统，将选好基变成一件大概率的事件。定量分析就是选好基的过程中最重要的环节之一。所谓的定量分析，就是通过一系列的指标数据，全面深度的观察基金表现，从而实现优中选优，万里挑一。在衡量基金时，我们主要从3大维度进行全面的定量评价：收益类、风险类和收益风险性价比类。其实还应该找出浙江国祥背后的公关公司、财经媒体都拿了多少钱，这些北京、广州的公关公司拿了股民多少血汗。